桂林山水甲，天下王正公是哪个朝代？南宋桂林山水甲天下这一流传千古、影响海外的诗句，让没去过桂林的人心驰神往。它出自于南宋一个叫王正公的官员之手。王正公字承甫，原名慎思，字有之，因避宋孝宗赵慎惠改名。他在桂林为官，虽然只有短短两年，却留下了厚重的馈赠。1983年，桂林市文物工作者对独秀峰石刻进行全面调查清理时，发现碑上的两首诗中一字不差地刻有桂林山水甲天下的诗句。